太难了，我跟你讲，屁股都抽筋了。哎呦，我眼睛里好像有东西，眼睛里有进东西了。街头暗号，我眼里好像进东西了。好，三吧。我眼睛里还是差色，我眼睛里还是差色，我眼睛里还是差色，我眼睛里还是差色。哦，真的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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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！传闹吗？灭火！我推个脚。现在是2点，快2点半，超你还没有睡着，是为什么？我根本无法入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面有个在打呼的人，对吗？他是谁呢？我穿衣服他会不会？真是，你看刚才录欧弟。传闹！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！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。我还有非常繁重的任务，一晚上全毁了，全毁了，我们根本睡不着觉。我代表所有跑男抗议在这样的地方睡觉。5、4、3、2，开始。开始了，开始了。鼠标丢外套，丢在哪？再丢反倒，丢外套，丢在哪？再丢反倒。天使丢在哪？丢掉天使。丢家上，丢的把书再全丢掉。感受的耳朵，其实我们就会听到。我的是主题呀。我们刚刚在讲的就是倾听。这会儿你耳朵比谁都贼。如果说我们就没有办法。这样我们要，就是我们讲的。
你们让沙溢休息一下好不好？哦。他上面的水来不及冲啊！老师，别说我了。可是这个词还有什么词可以替换呢？你就说大家，说大家。大家好，大家。看来这个只是一个口头禅，对不对？不经意的一个口头禅，就会引发这么大的反应吗？我觉得老沙现在有点太惨了，我想帮老沙试验一下。好。你看，我帮老沙试出来了，我爬都爬不动。其实我们讲的沟通就是聊天嘛，对吧？对。太棒了，一哥刚才那个反应太绝了。我们这样放一个。好吃，一哥已经疯了。我错了，不要再说我们，好，我记得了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公不公平，一哥，真的不怪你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也不怪你。没反应，吓我一跳，我最怕这个。哟，厉害！像热吻一样，跳起舞来了都。像热吻一样。25、26、27、28、29。所以皇上要攻这边，攻这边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呛到了，我实在憋不住了。这一轮我们用语言攻击。来吧，最后一次挑战，3、2、1，计时开始。我用陈赫的方式。哈。不好。